周一，一架从三藩市国际机场飞往波士顿的航班因机翼受损紧急降落在丹佛。美国联邦航空管理局表示，联合航空354号航班于当地时间19号下午5点15分左右降落在丹佛国际机场，涉事飞机型号为波音757-200客机。美国联合航空公司表示，该飞机的机翼前缘缝翼出现问题，降落后维修人员随即检查机翼损坏情况，目前并未说明细节。该航空公司表示，机上的165名乘客已安排由另一架飞机送往波士顿，最终于当地时间凌晨2点抵达，比原计划晚了大约3小时。事件并没有任何伤亡报告。FAA 表示将会就着该事件展开调查。天下卫视记者编辑报道。